Wake up, wake up！ 今天任务是路易斯湖。路易斯湖的美早已名扬天下，但你是否曾一睹湖泊全貌，或亲眼探访那孕育湖水的冰河源头呢？来跟着我一起在这片美丽的仙境探险吧！早安，我在 Lake Louise 的 Village 了。我今天呢要走去 Lake Louise， 差不多要走1个小时。然后我刚刚已经买好早餐了。我们今天的计划呢就是走 Lake Louise， 然后那边有很多 hiking trails， 我就选了2个比较大的要来走。所以 today will be a big day. Let's go！ 从停车场这边开始。现在时间其实已经有点晚了，已经8点多了。然后通常要进路易斯湖呢，私自车的话要7点半以前才开放，所以要早点进去。那剩下的时间就要搭 shuttle 进去，但是 shuttle 都是从 ski resort 或者是 Banff 出发。那我就住在这个湖的小镇上，没有办法进去，就只能用走路的。没关系，就好好享受沿途的风景吧。看到指标啦，我们要走进去的路叫做 Lewis Creek Trail， 有3.1公里 ，Go Go！现在差不多0度左右，有点在飘雪。哇吼！旁边的小溪流，走进隧道。哇哦！虽然现在天气没有很好，但是飘着雪，然后雾雾的感觉也是好美哦。剩下1.9公里，然后这条 trail 叫做 Lewis Creek Trail 嘛，所以就是沿着 creek 旁边这样走，听着溪流的声音。现在眼前的树啊，中间都是雾，走起来好仙哦，超美的。剩最后1公里，继续走。看到前面的山了，天气变好了耶，蓝天出现了，然后早上有雾，这样代表应该下午的天气还不错。快到了，快到了！哇塞！现在停车场这边了，然后现在天气放晴，整个山都跑出来了。期待等下路易斯湖，这边应该就是通常坐接驳车会到的地方。那我现在要走进湖区了。就在眼前了，差不多1个小时走到路易斯湖。这就是路易斯湖，然后它的名字啊，其实是以之前英国维多利亚女王的第4位女儿的名字 Louis 来命名。然后它是一座冰河湖，是从后面的 Victoria Glacier 流下来的湖。但是我觉得没有比梦莲湖的水还要绿。现在还有点雾雾的，天气没有很好。我们先去走旁边的步道，然后下午天气好再回来拍照。看得出来吗？现在在下雪。后面这个呢，就是路易斯湖的城堡饭店。如果你荷包够的话，可以在里面住1晚，然后就欣赏眼前的湖景。现在下雪，然后超级冷，我要赶快动起来。我们先来走步道吧。我这次呢，想要走2个步道，一个是 Big Beehive， 然后另外一个是 Plain of 6 Glaciers。可是这样的话，来回可能要8个小时吧，我们就试试看吧。Let's go！从这边看湖水比较绿耶。我们现在先去走 Big Beehive 嘛，然后前面这段的话就是 Agnes Trail， 一样是走在这种树林里面，然后现在飘着雪，超像圣诞节的感觉。一直上坡，身体有热起来了，然后雪还在下，也看得到吗？
地上白白的也都是雪。往回看下去，可以看到路易斯湖的湖水了，这样看起来超绿的。太阳出来了，等一下的风景应该会超漂亮。好多雪，这边就开始雪白了。这好像是我第一次下雪爬山哎，哦，差不多45分钟走到 Mirror Lake。现在下着雪，然后湖面有点结冰，然后就看着正面湖和后面的山。这就是 Beehive， 很像一个蜂窝。只要一停下来就冷了，所以我们现在继续前往 Big Beehive。走到一个小小观景点，可以看到整个后面的山。好美，好美！好啦，继续走。好酷哦，这边还可以骑马上来了。哇塞，整个进入雪白世界了，完全是那种圣诞节的感觉了。哇哦！有没有像走在圣诞树里面？树上都是雪。这边都是雪，虽然很漂亮，但是地板超滑的，因为雪下下来之后，然后又结冰，现在都变成冰，所以超滑，要很小心走，不然就是要带冰爪。再来经过一个小小的瀑布，继续走。哇塞，我们走上来这个 tea house， 然后眼前的湖，我的天哪，超美！好啦，这个就是 Lake Agnes。我觉得这个湖反而更像 Mirror Lake 你看它的湖面非常的平静，然后反射到后面整个雪山，就很像一整幅画。这边的 tea house 非常的夯，每次都会排超多人，所以记得自己准备食物。湖的另外一面也超美的，现在蓝天出来了。然后地板全部都结冰，真的很滑，可以直接在那边滑冰，要小心走。我们继续沿着湖走到 Big Beehive 吧。然后这边真的非常的滑，我刚刚直接滑了一跤。现在我眼前的风景真的美到不知道怎么形容了，我在雪白的仙境里面哎，然后湖的倒影，山，好幸福。你们看，连后面的风景也超美，现在蓝天出来，然后加上倒影。真的好美好美哦，停不下来的，一直拍一直拍，不管是后面、前面、左边、右边，就是360度被雪包围，根本是在天堂了吧？真的越走进来越漂亮，我现在全部都是冰了，所以走路真的要很小心。不过眼前的景真的是，天哪！实在是太漂亮了，有没有像进入圣诞老人村的感觉？实在是太像仙境了吧！
后面湖面的倒影，现在天气好，是不是差很多？整个蓝天倒映在湖水上面。我就是这样沿着湖边这样走过来的，然后现在看过去的倒影超明显，蓝天白云还有雪山。我们继续前进。现在这边是鲜雪，好走多了，比较不会滑，而且就是唰唰唰那个很清脆的声音。我们还是要继续往上走。爬山看风景的好处就是这样，你边移动，然后越走越高，风景就越来越不一样，然后你就会一直哇哇哇，被眼前的美景一直惊讶到。真的超开心的。然后现在这边也都是 Z 字形的上坡，之字形啦。然后等下上去应该就快到了。回头看一下下面，我们已经爬这么高了，全都是之字形上来的。现在上来天气变超级好，整个都是蓝天。走完之字形，上来一个大平台了，哇！这边全部都是雪，被雪包围，啊，好开心哦！这边真的超级漂亮的，剩最后400公尺就到 Beehive 的那个 Lookout， 继续走。现在蓝天出来超美的。我不知道我整支影片不知道讲了多少好美了，因为真的不知道怎么形容了。从这边可以看到路易斯湖，哇！现在太阳出来，雪开始在融了，快到啦，最后的终点。抵到我们的最高点了，但是那边观景台有点被树挡住，我来找个好地方，然后来休息吃东西。找到一个湖边的好位置来休息吃午餐了。然后你们看后面，我今天早上就是从那个小镇这样走进来到城堡这边，然后再爬上来，爬到这里耶。这边休息半个小时之后，我们要继续走啦。从这边可以看到整个湖的形状了。然后我们刚刚就是从小镇那边，然后一路走到城堡，然后再上来那个 Mirror Lake 在那里。太阳出来了，刚刚的雪路几乎都已经融化，蛮好走了。我们现在要走回去大平台，然后我们要切到另外一条道路去。回来刚刚这里了，那这边都有指标，就看你要去哪里。如果你要回去刚刚那个 Tea House 的话 ，Lake Angus 就是从刚刚原本来的地方下去。但是我等一下要去 Plain of Six Glaciers， 所以我就要往左边走。这里，跟着大家的脚印走。这边雪超厚的耶，走得好舒服哦。我们刚刚这边往左边切之后就开始下坡了，因为刚刚的 Big Beehive 那边是最高点，2270公尺。那我们要先下降一点。现在下坡，眼前的景也超漂亮的，眼前就是3座大山，然后上面还有冰河。这个山上还蛮多生态的诶，刚刚就看到很多种鸟，然后刚那一只鸟就停在那边一直不动，终于走下来了。那接下来呢 ，Plain of Six Glaciers 还有3.2公里 ，Go Go！
太阳出来了，然后前面迎来的又是一整片的山。现在走的这条叫做 Highline Trail， 还好都很平坦，然后旁边的风景也超棒。走出那片树林之后，眼前的风景一览无遗，好漂亮，好漂亮。然后太阳又洒下来了，哦。我们刚才从那片树林这样走出来，然后到了广阔的这片之后，我们前面就是冰河了。看到路易斯湖了，绿绿的湖水。我们现在走在这个岩石下方啊，很像在走那个大坝的基体的地方，这种大石块。这边要开始上坡了，可以再看一下后面，可以看到整个湖了耶。现在又走到有点像脊背的地方，然后继续上坡。这边又开始之字形了，继续往上升。哇，现在要进入到雪白世界了，树上面都是雪。继续走。哦，这边要融化了。耶，我们又走上来啦！前方那边有一个 Plain of Six Glacier 的 Tea House， 我们走过去看看。太阳出来了，好可爱哦！嗨，走了5个小时，终于坐下来休息了。来到这家 Tea House 啊，因为这家只能付现，然后没有带现金。结果呢，刚刚遇到老板娘，她就说，因为前面有一个人已经预付了热巧克力的钱，我就免费拿到一杯热巧克力，怎么可以这么幸福啊？在冷冷的天里面，然后暖暖的热巧克力，然后看着风景。喝完热巧克力，继续出发。这家很温馨的 Tea House， 而且这家还比 Beehive 人少很多。喜欢这里，好棒哦！我们要继续前进观景点，还有1.4公里 ，Go Go！ 最后1里路。我觉得我现在眼前这座山根本超像大坝尖山啊！你们看，是不是说它的坝体上面是三角形的？好幸运哦，太阳出来了，超舒服的。然后踩在雪上的声音就咔哧咔哧咔哧。回到雪白世界就开始冷起来了，外套要穿起来，然后手套也可以戴一下。现在真的好冷哦。你们看我四周，我现在感觉在拍什么冒险电影一样，在雪山上面，然后一望无际全部都是雪，然后一个人都没有。最后上坡了，加油！哎，好像走到了哎，这边没有脚印了。然后看上去正前方。哇，真的好漂亮哦！这个冰河这样流下来，虽然拍不太出来，你们就自己来这边看，真的好美哦！海拔2177公尺，然后后面这个冰河啊，我在猜应该就是 Victoria Glacier， 然后就是路易斯湖的源头了。你们看路易斯湖就在后面，有没有觉得用双脚走出来的风景特别的美，比一般开车还能到的景点还要美？尤其是经过自己双脚这样努力走过之后，哇！好好享受啊！那这边360度看过之后呢，就可以准备下山了。因为现在这边没有太阳，然后风很大，我的手整个都冰起来了。我们就下坡吧，专业的下坡。跟我们的冰河说再见，好幸福的一天。然后现在眼前呢，风景也超级美，就是整个路易斯湖和雪山。完蛋！
刚刚后面的下坡而已，我膝盖就痛死了，完全没有办法弯曲。我们下坡加油吧，膝盖要好好保护。下山就是欣赏美景的时间啦。回来圣诞树区。出来了，差不多1个小时，从 Tea House 来回到终点完成。坐在这边休息一下，吃饼干，然后看着眼前的冰山冰河，超级享受的。看够美景，然后休息完之后呢，就要准备回去啦。回到湖那边还有5.9公里。现在往后看那边天气又变好了，是不是真的很像大坝尖山？好喜欢这一座哦。继续快乐下山看美景。下坡的路非常好走，开心，风景也很棒。啊，好感动哦！我们走回来湖这边了耶，然后湖的尽头这边还是干涸的，只有一点点的湖水。后面这些石头也都好漂亮哦。我今天走了一大圈的山，回来湖这边看到路易斯湖城堡了，好感动哦，超美的。这样看过去是不是超美的？而且这边的湖水特别绿。最后啦，我们就沿着环湖步道这样走回去城堡吧。环着湖走真的好幸福哦！现在天气很好，所以湖面的倒影跟绿色的湖都是超明显，然后山、蓝天。8个小时20分钟走回来路易斯湖这里啦。然后你们看后面，我刚刚就是这样一路沿着走到最后面的冰河那边去，然后很像个大坝那座山在那边，哇，这太佩服我自己了。今天早上就是从这边上去，然后绕到 Lake Mirror、Lake Agnes， 然后 The Beehive， 然后再一路绕过去到 Plain of Six Glaciers， 然后再走回来这里。天哪，我好棒哦！再沿着湖看最后一眼了。再走回来这边拍照，然后这边湖面还是非常的冷，我整个手又冰冻起来了。而且从这边看湖水啊，跟刚刚在上面看湖水的颜色差很多。从这边看就比较透明，没有那么的蒂芬尼绿。但是刚刚在最上面那个 Beehive 的时候看下来，还记得吗？被太阳洒下来就是超绿的。好啦，要跟美美的路易斯湖说再见啦。就要结束我今天的路易斯湖和登山，很满足的一天，有爬到大山，看到超美的风景。那接下来我要怎么回去路易斯湖小镇呢？我也不知道，
可能还在走回去，或者是不知道能不能搭到便车，希望可以。停车场没找到什么人可以让我搭便车，因为大部分的人都是坐 shuttle 来的。好吧，那我就沿着早上的路再走回小村庄吧。哇，感觉又快要天黑了，要赶快走起来。而且我现在好饿哦。天快黑了，我还在步道里面，有点恐怖。我先拿出 bear spray。最后了，最后了！感动，整整11个半小时，我回来今天早上停车场这里了，全部都是用我的双脚走的，哦，真的快累死了。然后先去找东西吃吧。不知道吃什么，就去超市买微波食品吧。吃饱饭马上被通知说下外面极光大爆发，然后我又跑出来看，又看到粉红色跟绿色的极光在那边跳舞，而且天空上全部都是，给你们看照片。结束超开心又超幸运的一整天，然后我回房间休息了。我原本是订4人房的背包客栈嘛，然后结果我昨天一到的时候，他就跟我说被免费升级成2人房的 private room， 爽。好了，那如果明天早上我还有时间的话，可以带你们去路易斯湖的小镇走走逛逛，虽然非常小啦，那就明天见喽。都结冰了。早安，路易斯湖！我其实剩1个早上，等下就要离开班夫国家公园了。然后我现在呢，先去路易斯湖的小镇走走逛逛，虽然很小，但是就带你们看一下，然后看一下风景。因为今天天气超好的，现在气温-1度，然后刚刚在地上的积水全部都结冰了，然后连这个你看，也全部都是冰。后面这边就是 Lake Louise 的 Visitor Center， 有问题的话都可以来这边问，看要去哪里玩啊等等。然后走来停车场呢，就是昨天的起点，然后这边就是班夫小镇的主要的中心了吧。就这样小小一个，然后我刚去买了早餐跟零食，那我等一下呢就要坐巴士到温哥华了，差不多要坐11个小时的车，那下次见哦 ，This is life， 拜拜。抵达温哥华啦，它是全世界第一个蒸汽钟哦。在温哥华最危险的街道就是这条 Hastings Street， 看到了吗 ？Greenville Island， 我们现在 Stanley Park 里面骑脚踏车了，2只熊熊。